现在进入了一间教室，哇，从外面看房子非常旧，但是从里面看简直是跟宫殿一样。 This is called dining hall。 让我们走进去看一看，整个校园环境里面都充满着哈佛商学院100周年的这样一个庆典的一个标题。让我们向里面看一看，哇，就像很高级的五星级宾馆一样，非常有古典气息。这个 slick blackboard 液晶的电视来说明课程是在什么时候。继续往前走，这边应该是学生自习的地方吧。这个学生们正在讨论东西呢。继续往前走，来到了一个更大的 hall 里面，这里面学生们正在讨论他们的商业案例。如果我们中大有这样的环境，这样子的话，那就太牛了。哈佛商学院的第一感觉，古典、高贵、高雅，非常有底蕴。